欢迎收看纽约华人往事。大家好，纽约曼哈顿下东城最近出现了一个全素公共冰箱，目的是人们可以将捐赠的全素食品放入，以供那些有需要的人取用。新冠的持续肆虐，导致纽约市一些低收入以及游民难温饱。曼哈顿下东城近日推出这个全素公共冰箱，不仅对抗疫情下的饥饿，更要保证获取食物者的身体健康。发起者推翻纽约的社区主任马鲁 Paul O'Malley 表示，有人说乞丐不能挑三拣四，这个公共冰箱就是为了打破这种耻辱。马鲁表示，下东城各族裔民众聚集，疫情之际许多人被迫失业在家，食品供给和保证都成了问题。而政府或一些机构派发的食品中，即食食品和能存放长时间的罐头等成了首选，甚至有些食物已经过期。但对于真正需要食物的人来说，他们顾不上那么多，这是非常令人心疼的。耆老和儿童食用后都可能引发健康问题，所以才想到了建立这个全素公共冰箱，为人们供免费健康食品选择。他们提供冰箱作为平台，人们可以将捐赠的全素食品放入，以供那些有需要的人取用。打开冰箱，民众就可以看到植物奶、新鲜农产品、蜜饯水果等。保持健康的饮食有助于增强人体免疫系统，减少炎症。下东城生活着大量的低收入少数族裔，且周围政府楼林立，亚裔、西语裔以及非洲裔民众，所有人都欢迎来冰箱中取用健康食品。像全市所有的社区冰箱一样，民众可以进行线上捐款或捐赠食物，以帮助这项活动。有网友称，华人曾经多次被拍到开着豪车到教堂领取免费食物，然后把不需要的都扔垃圾桶。现在纽约针对华裔的仇恨犯罪出现了很多，他希望华裔不要重蹈覆辙，需要就拿，不需要请不要去碰。大家对网友说的有什么看法呢？请下面留言告诉我们。报道就到这里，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可以订阅点赞，谢谢你们。